36计珊珊带你看设计，大家好，我是设计师珊珊。这集要跟大家分享，一样都是收纳柜，我们要怎么样最大利用化它的设计效益，还有它的柜体结构，我们要怎样造成它不变形又有设计感呢？那跟着珊珊一起进来看吧。像玄关的部分，我们收纳柜该怎么样去规划呢？除了我们今天要考量到全家的制鞋量，那再来还有一个就是我们最好做一个平台，进来的它就是一个暂时存放的区域。还有一个现在大家最常使用到的就是无衣柜。那如果说今天我们的玄关没有先决条件这么大的话，那你可能买现在的电子衣橱，它的深度既深就是60公分。那如果说我们没有这样的先决条件，我们会影响动线的话，那我们还有什么样的方式呢？就是我们可以做这样子的无衣柜。那其实大家可以看到，一般我们的衣柜深度都60公分，它会比较深。那如果说我们的玄关先决条件没有这样的深度的话，那我们就会把它转向。那使用一个东西叫特殊五金，就是伸缩衣杆。那伸缩衣杆的话，我们就会是衣服是用这样横挂式的，那拉出来收回去。那这样子的特殊五金跟这样的衣柜呢，我们就可以取代电子衣橱。格局的部分怎么样最大利用化？那像看到珊珊后面这一排高的柜子，我们锁在墙壁上，为什么不落地？这个下方看到这种小格的，我们现在做的是抽屉，那上面的这样一格一格的，俗称它是吊柜。所以镂空之后呢，你会觉得它柜子变轻盈了，可是该有的收纳还是有。刚刚我们还有讲到一个就是结构的问题为什么我们柜子要做这么密集？不做宽的柜子。那宽的柜子你可以想象这一组这么宽的柜子，我可以放的东西会比这样细长小型的柜子来得多。那会出现一个什么问题？你东西越多，重量就越多。重量越多会造成什么问题？层板变形，柜体下垂。那会造成什么问题？就是维修的问题。那电视柜还需要什么？我们至少要有一些抽屉的功能。因为高柜这边吊柜的部分，我们用的是活动式层板，那抽屉可以补足到我们现在层板没有办法利用的东西。例如说，我今天可能要抽屉式的，我要打开来，那我可能要放什么？可能像文件类的东西，或者说你今天电视柜还会放什么？可能家里还会有一些工具类的东西，小罗赖把像这种小型工具，我们不可能放在这种层板上。那下方的抽屉整排都可以收纳它层板没有办法收纳的空间。所以我们用抽屉跟这样子的吊柜层板去做结合，公领域的部分就会把所有的民生物品，还有它电视柜、机柜的功能结合在这一处。其实房间大家常听到的，要么就是衣柜，要么就是书柜，再来就是书桌跟床垫。那像今天分享这一间呢，看到珊珊后面，等于说1、2、3有3座柜子，我们为什么要这样规划？这3座呢，左边这一座就是下面我们会摆放抽屉，为什么？因为不论是男生还是女生，一定会有贴身衣物。那这种衣物的话，不可能用吊挂的，那我们都是折叠居多，所以下方一定会放抽屉，那上方是衣杆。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今天我要做2面柜体结合的话，怎么样是最大利用化？这个柜子 L 型的，那 L 型最大利用化是什么？我们就是会用上下的 L 型的衣杆去做结合。那等于说这边的吊挂多，那这边做抽屉，那上方也是做吊挂的衣物。所以这样子以小空间来讲的话，等于说它是有2组半的衣柜空间可以利用。那再来的话，我们再介绍这一组，大家看到衣柜结合过来的话，它会是什么？它可能是书柜，它也可能是收纳柜。所以你看到我们的书桌一定是在现在珊珊站的这个位置。那当书桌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呢，什么东西最难拿取？就是书桌下方。所以书桌下方的话，通常都是收纳的死角。所以你看我们左边上方它的面向是朝书桌，这边的话它不会有收纳死角的问题。那你看还有一个问题是，这边我们做转向的原因是什么？它书桌放下去了，那我们少做了什么？就是文具抽，或者是说今天小朋友要抽屉类的收纳的时候，它的这一侧我们就避开它的收纳死角，然后抽屉刚好是在它的书桌的右侧方。那它这样在使用上方柜子跟下方收纳的话都没有问题。这个就是小坪数卧室，我们该怎么样空间最大利用化？好像如果天花板屋高条件比较高的情况下，我们要做顶天立地的高柜，我们要怎么去结合呢？所以你看珊珊的左手边，我们现在有一个高柜落地的，那上面很明显
它就是用叠柜的方式，所以天花板过高，我们会用2个柜体去结合。好，那有人会问说，为什么要用到2个柜体？第一个，我们当衣物挂满的时候，你要想哦，它这种衣物量，尤其是冬天哦，它的衣杆在支撑的时候，它重量是非常的重。那你如果挂满的情况下，我没有用2柜去重叠的话，好，这个侧板它相对容易软啊，因为你的衣杆左右侧是锁在柜体的侧板。好，所以为了避免它变形，结构考量化，屋高过高，我们都会用2个柜子去结合它。我们这一整面呢都是做顶天立地的高柜，那还要结合什么呢？化妆台。好，所以你可以看到我这边呢，我整面设计高柜之外，好，我们没有让它化妆台额外再做另外一个样式，我们就是高柜整个延伸。所以你看，在高柜内呢，我们上方会做化妆品的收纳柜，那该有的镜面，然后下面还会做平台，就是收纳。我们可能像有抽屉类的，好，也是用它化妆镜、化妆桌的功能去结合在它的高柜内。好，所以我们躺在床上看床尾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整面的衣柜看起来它都是一致性，那也是顶天立地，该有的收纳全部我们做足。好，所以为什么小坪数我们要斤斤计较，收纳量要做足，请找对的设计师帮你规划。三言两语，那听了这么多，知道收纳柜要怎么规划吗？要请设计师帮你设计规划以外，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环节，绝对不能忽略，就是你要把你的生活习惯，还有你的生活机能需求，全部讲得越淋漓尽致越好，让设计师完全他就是全方位的了解你之后，他才能设计的越贴近，越符合你的未来的想象跟预画内。好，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记得订阅、按赞、加分享，谢谢，拜拜。